继续来关心，昨暗头啊5点外，花莲连续发生2起规模5点9的地震，全台湾拢有感觉到咧摇。气象署表示，这2起地震有关是4月初3的地震尾。虽然即马咱的地震尾是有较减少、有变弱啊，不过也是提醒民众最近尽量都唔通去山区。跑！花莲的民众手机一直向国家级别警报，大家赶紧走去厝外。虽然尾暗5点外8分钟内连续发生2遍规模5.9的地震，大家拢惊到。还在摇吗？还在摇。不要站在这里。好，谢谢。花莲理事谈的监视器一开始是先大力海几落个，尾是愈摇愈大力。伫咧方冰乡带着片山的监视器，也翕到地震迄当阵摇撼情形。这2遍规模5.9的地震，分别发生伫咧16下昼5.45甲5.52，震央拢伫咧花莲县近海，深度只个那15-16公里左右，全台湾拢感受会到摇撼。气象署讲，这2遍拢是0403花莲地震的地震尾。今天发的这2个地震，我们还是归类在说，归属于跟4月3号的地震余震是相关的。最近的地震的活动，其实它可能往北应力的调整，后来又回到这边往南应力的调整。0403的地震了，地震尾又袂煞，应力调整是南北伫咧山顶动。气象署讲，不管是向南边或者是向北边伫咧做调整，进度拢愈来愈细。其实，在整个地震的趋势，虽然今天又再发生了2个5.9，但是整个趋势我们还是会看到它逐渐整个余震的活动逐渐有在减缓的趋势。0403地震了，到初7早起6点为止，已经发生过1377遍地震尾。气象署提醒讲，地震尾进度虽然有愈来愈细，不过也是有几个进度会较大。民众唔免伤过担心，但是也是要做好防地震的准备，尤其山区土石容易松动，要特别注意。记者综合报道。